很少在国产电影里看到这种面对未成年犯罪选择以暴制暴的片子。去年暑假，王传君在孤注一掷里虽然是个七番，但直接在网上杀疯了。今年末杀，他从七番干到了一番。今天我们就来聊聊王传君的新作《末杀》。先给大家简单说说剧情。故事一开始，在一所女校里正在发生着校园霸凌。由王圣迪饰演的女孩小童是一个哑巴，张钧甯饰演的妈妈为了照顾女儿，专门到学校当了一个清洁工。某天放学后，妈妈发现女儿被人用胶水糊住了嘴。不久，霸凌团体里的加害者接二连三的失踪，警察吴振宇等人开始追踪调查小童母女，但妈妈找到警局求助，受害者小童竟然也不见了。与此同时，学校慈善会的校工王传君一直默默关注。因为电影是悬疑片，所以后面的剧情就不给大家剧透了。我看完是觉得整部电影不像个悬疑片，更像个惊悚片，有几场戏氛围营造的真的挺吓人的。听说它的拍摄地是在马来西亚一个知名鬼屋，所以这边不太建议胆小的人去看。导演柯文丽之前的作品是《误杀》和《唐人街探案》网剧。《末杀》这个故事2017年的时候拍过一版，后来因为某些原因幻觉重拍，就是现在这个。整部电影优缺点比较明显，先说优点，视听观感上还是比较抓人的，让人睡不了一点。演员上属于大演员，没惊喜也不会失望，比如王传君、张钧甯、吴镇宇，他们算是正常发挥，但小演员有让人惊喜。王圣迪，我对他印象最深的是《隐秘的角落》里普普。事实证明，这种类型的片子真的是他的舒适区，特写怼脸情绪给的也很足，还有他长高了好多。然后演他这个角色再小一点的演员也演得很好。徐娇饰演一个智力有问题的女孩，她演的真的挺像的。比较让我意外的是黄明昊，演了一个有偷拍癖的变态，第一眼看的时候都没认出来，和他平时完全不一样，形象和演技在整部电影不但没有拉垮，甚至让我留下了印象。里面还有蔡明老师，属于是紧张氛围里的调和剂。然后这个电影比较特别的是没有爱与和平。这几年来讲校园霸凌的影视剧越来越多，但是因为加害者是未成年，大部分的结局最多就是送进少管所。这部电影是少有的直截了当的报复，以暴制暴，毫不手软，连杀四个霸凌者。现实生活中我们还是应该用法律的武器维护自身的利益，但影视故事里这种冲击力强的复仇也是能起到一定的警示作用。整部电影看完，我觉得最好的就是它的利益。还有不得不提的是，末杀这个片名起得真的很好，看似吸引人的点是杀，其实更重要的是末，它有好几层意思。除了最表面的小童是一个哑巴，被霸凌时被人用胶水糊住了嘴，更深一层的意思是，在暴行发生时，不只是加害者有罪，那些沉默者同样是帮凶。旁观者的每一次沉默，实则都是在杀人。就像影片里一直出现的那本名为《觉悟》的书，他想要传达的或许是，我们都要做好一种觉悟。当你对别人的被害熟视无睹，那有一天你遇到危险或不公，也不会有人为你发声。每一次沉默都有可能反噬自身。讲完了优点，再来说说缺点。整个片子悬疑感不够，虽然画面和很多反转一直刺激着感官和大脑，但是细想下来经不起推敲。如果是案件逻辑性比较有要求的人，应该会受不了。然后视听上可以说是优点，但是对于一些人来说也会过于一惊一乍，感觉导演想表达的东西太多，校园霸凌、复仇凶杀、家庭教育、性侵。预告里也写了建议未成年观众谨慎选择观看。上一个看见这个提示的是《涉过愤怒的海》，你别说，中间有一段张钧甯拎着锤子追杀王传君的戏，我真的幻视涉过愤怒的海。然后就《末杀》这部片子而言，看不看都行。我是楼君，喜欢我你就转发我，有话说你就评论我，都不干你就点个赞。